好，那个同学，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讲宝可梦的音效的部分音效的部分，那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说，今天主要是你要有片头的背景片头的背景音乐还有角色碰撞，还有过关这三个，那你们可以使用 Scratch。Scratch 以前老师有教过，你只要进到这个 Scratch 的画面里面进到这个 Scratch 画面里面，你 create 这个那你就可以从它的这个音乐这里sound 这里然后呢，你就可以去加这里面的很多音乐，对不对？你就可以选了比如说那譬如说 Effect 这里。这里面就会有很多不同的音效对不对？对不对？所以 Scratch 里面有各式各样的，对不对？然后呢，你也可以到 Free Sound 里面这里面那这里面也有一些，那当然你就先登录进来Daniel Tsai， 对不对？然后呢，你可以选你可以在这里选。你可以选，譬如说，恭喜，你就恭喜过关，你就 congratulation， 你就这里来选然后搜寻，你先去把它翻译成英文，对不对？然后呢，接下来你就看像这里面就有一个都可以试看看，然后点这里就可以了，对不对？对不对？看看说哪一个是你想要的。那注意一下，我们的 APP Inventor 是接受 WAV 档跟 MP3 档，对不对？所以你要注意一下比如说像这个，看看。好，所以呢假设说我觉得这个不错，对不对？或是说我觉得这个不错。这个不错的时候呢，我就把它点进来，对不对？点进来以后呢，这里就有一个 download， 有没有？这里就有一个 download， 你就把它 download 下来，这是 WAV 档这个是可以用的然后你就存档，对不对？存档，好，再来呢是你也可以从什么呢你也可以从那个创用 CC YouTube 或是什么的创用 CC。这里会有一个免费创用 CC 的音乐的会诊，对不对？那这里面呢，它就告诉你这几个都是创用 CC， 包含我们刚刚讲的那个 Free Sound 这个这里面就有很多免费的音效库，你就可以进来用，对不对？那当然你也可以到那个 YouTube， 对不对？到 YouTube 呢，你打创用 CC 或是开源那这里就有一些的。就有一些免费的背景音乐譬如说我们觉得说，这个背景音乐是我想要的，对不对？这个背景音乐你就可以去听看看，就可以去听看看，像这个都是免费的背景音乐你就在 YouTube 里面打免费背景音乐下载，就有各式各样的音乐出来。对不对？然后呢，我这里面有教你们就是说，这个背景音乐下载，当然你用YouTube MP3 打 YouTube MP3，你就会导引你当然这里面呢有一个新的方法，就是说呢 YouTube 转 MP3 你只要怎么样呢？用这几个字 Backup MP3 Backup MP3 呢把它替换这个 YouTube， 变成这样，变成backupmp3.com 在你的网址上面类似像这样到你的网址上面比如说这个是我想要的，对不对然后呢，我现在我把它改成多一个字就是 backup 这个字我把它换成来我到这里来，对不对然后呢，我把 YouTube 换掉。把这里的 YouTube 把它换掉，
对不对？Ctrl V， 对不对？然后呢 Enter， 然后呢它就会下载，对不对？然后呢你看它这里就会叫你下载这个 MP3 的，然后呢我下载我给它取名字叫这个 BK Sound， 你给它另外，因为原来这个名字太长 ，App Inventor 不见得会接受你就用 BK Sound 这样你另外给它取一个名字是你看得懂的，好，所以呢你这样就可以下载下来了你这样就可以下载下来到这里BK Sound， 那你就下载下来，对不对？下载下来以后你就可以知道这是 MP3 的档案了MP3 的档案，好，所以这个方式就可以下载下来，对不对？好，然后呢，好，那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其实你可以用很多方法都可以得到 YouTube 或是得到不同的背景音乐碰撞的声音都可以，对不对？好，那现在呢我们现在就是到 App Inventor 里面，对不对？到 App Inventor 里面，到 App Inventor 里面。假设说我现在要把刚刚那个背景的音乐把它下载下来，好，这是我的首页，对不对？我就在我的 Screen One 这里，对不对？然后呢，我这里我就要有我的一个，我就要到我的多媒体，对不对？到我的多媒体然后音乐播放器这个。音乐播放器呢，把它拉进来，对不对？音乐播放器拉进来以后，然后呢，我就去选，我要去上传我的文件，选取我的文件，对不对？然后呢，我就到我的那个桌面，我刚刚放在 Background 这个，对不对 ？Background，这样就有了，对不对？然后呢，就确定，确定，然后呢，它就会上传这上来。这个音乐播放器就会有，对不对？那我们就确定，对不对？好，所以你看我现在是不是就有了？是不是就有这个了？对不对？然后呢，音量呢，你可以给它调譬如说调100，对不对？调100，对不对？好，那这样好了以后呢，我们现在呢就来写程式，对不对？我这个音乐播放器，然后呢到音乐这里，对不对？好，那所以呢这里我们就有一个 Screen One， 对不对？当初始化的时候呢，我就执行这个 Play， 就是说这个画面一解开的时候呢，然后呢我就那个音乐播放器就呼叫这个音乐播放器开始，对不对？然后呢，当这个被 play 的时候呢，我就呼叫它停止，对不对？知道吧？因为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下一个了，对不对？对不对？对不对？就这样，知道吧？你也可以这样放，都没问题的，好，就这样好，所以呢这个的效果出来就是说呢当我那个时候一 play 那个按钮的时候，准备进入下一个画面的时候呢，那么音乐就停掉，对不对？一个是开始，一个是停掉，那这个就是我们说背景音乐的做法，对不对？那等到呢你进入到下一个画面的时候，我们再回到画面这里等到你再进入到下一个画面的时候，到 play 这个画面的时候，我们就会有猴子吃香蕉嘛，对不对？猴子吃香蕉，那一样的，这个时候呢，你又要有另外一个音效，对不对？就是说你另外一个音效的时候呢，那一样的，你在这里你在这里要放不同的音效出来，对不对？一样的你在这里在这个多媒体这里我一样要放一个那个音乐播放器进来，对不对？那这个音乐播放器进来的时候，你要给它重新命名因为我们要放2个，对不对？比如说这个是monkey， 或是说 banana， 对不对 ？banana， 就是它吃掉 banana 的声音，对不对？一个是 banana， 对不对？一样的我们到这里就把来源放进来，对不对？然后这里100，对不对？然后另外呢，我再放一个，对不对？我再放一个进来，
好，对不对？好，另外再放一个进来，好，在这里，然后呢，我们就给它取名字叫金币嘛，好，吃到金币我们叫 coin，C O I N， 对不对 ？C O I N，coin， 对不对？一样的哈。那所以呢，在接下来就是在这个地方，啊，那这来源你当然一样要给它哈，那一样我们这里改100，啊，所以一样来源你去找到金币的音效，比如说 klang klang， 吃掉它的时候 klang klang， 对不对？啊，然后呢，等到城市这里的时候，啊，到城市这里的时候一样的哈，你到这里来的时候，啊，你就会有这里的音效，对不对 ？banana。啊，一样的，当它碰到它的时候，哈，当它碰到它的时候，譬如说当 monkey， 好，我们本来是 monkey 碰到嘛 ，monkey 碰到的时候它会加分嘛，对不对？会加分，那你就把这个一样的呼叫这个 banana 就开始，对不对？好，因为这个音效都是很短的了，大概1秒钟而已，对不对？好，你就这样，好，可以先有音效出来，对不对？呼叫 banana 开始，对不对？好，懂我意思吗？好，好，当 monkey 碰到 banana 的时候，就呼叫 banana 的音效开始，这样了解吧？哈，好。然后呢，那个当船的时候，船碰到那个 ship 哈，那个我们就找一下 ship 在哪里 ，ship， 对不对？啊。啊 ，ship 应该在另外一边，对不对？啊，一样的意思啦，哈，就是说，当你原来在 ship 加到金币的时候呢，它就会有一个分数嘛，对不对？好，对不对？反正你碰到加分的时候，你就那个，对不对？好，等到呢最后一关的时候，当最后一关的时候是 ending 嘛，对不对 ？ending 的时候，那 ending 的时候呢，哈，我们有说，对不对？啊，如果说大于5分的时候呢，金币出来了嘛，对不对？金币出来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让最后成功的音乐就出来，对不对？哈，那我们刚刚有看到说那个成功的音乐嘛，对不对？好，这个金币出来的时候，所以一样的哈，我们一样在这里就再拉一个，好，多媒体。对不对？啊，再拉一个那个音乐播放器进来，对不对？啊，一样的哈，这个你给它取名字，啊，重新命名，啊，你可以 congratulation 嘛，啊，我习惯都是用英文的哈 ，congratulation， 啊 ，C O N G I T U LATION， 对不对？啊，这个，对不对 ？Congratulation， 对不对？Congratulation， 好，确定，对不对？然后呢，这个100，对不对？来源呢，我们刚刚已经有选到一个了，对不对？啊，刚刚那个音乐恭喜的画面。我们刚刚没有下载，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去把它下载下来，好不好？好，刚刚呢是在FreeSound的这里，对不对？啊，这里，啊，我们刚刚说是这个嘛，对不对？啊，好，假设说是这个好了哈。啊，我们刚刚有下载了吗？看一下啊，就是这里。这里哈，这个嘛哈，我们刚刚那时候是说这个，好，那我们把它 download 下来，对不对？啊 ，download 下来，有在这里，在桌面哈，397435，对不对？好，那我们就去把这个下载下来哦哈。那所以呢，我们就在这里选397435这个，对不对？哈，这个去了，啊，好，那我们就开启，啊，确定，对不对？确定，啊，所以很可能这个档案的格式哈，
它不接受哈，它现在不让你上传，所以我们要到桌面来再看一下哈。这个 configuration 这个地方，我们给它重新命名，重新命名，我们叫哈哈哈就好了 ，H A H A 哈哈这样就好了。我们给它重新取名叫哈哈，这样，对不对哈？有时候要注意一下，它这里有了，但是这样的话，所以它现在已经有进来了，好，那这样应该是没有问题，对不对？好，然后呢，我们就是很简单的话，就是，好，那我们就程式设计，对不对？当它这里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这个就有了，对不对？就呼叫它开始，对不对？呼叫 configuration 开始，然后呢，这样，对不对？这样不行，就是因为呢，这个蛮长的。如果你先让它开始声音出来，它会声音出来以后，硬币才会出来。这两个顺序大家要注意一下，先让金币出来，因为金币出来是一瞬间，然后呢再让 configuration 出来，这样当它大于5分的时候，就是我们的结束的时候。好，所以呢，这个就是今天我们跟大家介绍的这个对，总共就有4个音效总共4个音效。对，在 play 里面有2个音效，在 play 里面有2个，然后一开始有一个背景音效最后有一个庆贺的音效，对，过关的音效OK。